你们在做记录的时候，你要查清楚，颁布证券投资信托基金管理办法，这里面的明文规定，债券型基金才不能够投资结构债。在这个之前，法律其实没有明文，如果有不可以投资，这些基金经理人他们绝对不敢把债券型基金拿去买结构债的，所以呢。那个证词真的是有点奇怪，但我是没有详细看的。不过刚听就这两点哦，可能可以再去厘清啊、哦，到底那个证词啊、跟事实符不符？在债券型基金之前，他买结构债并不违法，就在那个联合投信事件发生之前，政府还没有限制啊、哦，这个可能要厘清的。那判决那个法官的认识用法，其实我也。没有太多的那个，我不针对个案去评论了哈。但是就是我赞同那个曾老师的看法，就是他是一个结果犯。那现在问题就是我们现在最高法院哈，针对结果犯呢，就是有没有构成损害呢？现在好像有一些判决认为说，在你还没有被调查发现之前，啊，如果真正已经没有损害了，啊，就是你一开始做了背信行为，但是有没有造成损害呢？因为背信有未遂罪。然后假定呢，还没有这个被发现的，被那个主管机关，然后被检调单位查到的时候，然后呢，他假定了哈、啊，假定这时候变成没有损害了，那这种情况之下，他认为是，这个还不没有构成损害。但是如果已经被查到了，好像有这样的几个见解，被查到，然后这个后来才变成说没有损害，那这时候变成呢这个还是有损害，那这个当然就是以有没有被开始调查的时点来判断，那这个是很奇怪的，就以有没有被调查时点来作为那个是不是到最后有没有损害这样来判定，这一点我是觉得有点疑问的哈，不过。就是这是最高法院好像最近有好几个判决，他是，刚好之前在写银行法的教科书里去查那个银行法125条的那个，也有一个那个特别背信罪、违背职务罪，也有类似的问题，然后我特别查，真的有这几个判决，那好像是秉持这样的见解，啊，那这个当然就是，我们目前的这个针对结果犯的一个部分，那我觉得这里面牵涉到就是说。刚刚我刚好在谈到说，当我们金融主管机关他做了一个经济管制行为啊、或是所谓的不管他是用什么形式的啊、那这时候我们假定遵守的话，是真的严格遵守，其实对就是以这个所谓的人的投信后续的发展的相关案件来看，对大股东的确是不公平。如果严格遵守，因为怎么变成到时候大股东。分担损失，小股东他自己其实他不会愿意分担损失的。那另外呢，那这里面会逼着这些大股东可能会一定要进行一些这个金融交易。那这些金融交易我们如何看待？到最后有没有造成的公开发行公司造成损害？就是包括宝来投信啊，还有那个金鼎证券，还有元金证券等等这相关的一个情况。那坦白讲。其实呢，这一些刚刚有提到说，三大铁律就是由某一个委员当召集人，然后来找投信的业者代表，那个代表是谁？那其实是不是大股东？各位，这对啊，他对啊，现在他说有会议记录，但是他拿不出来，你知道吗？他没有拿出来。那现在就是说，这个他呢，这个在开会的时候是不是大股东代表？如果是投信的经理人去开会，然后只能转达说，那个金管会要你这样干，那其实我坦白讲，就不会因为业者有参与就变成有绝对有正当性，知道也简单，因为金管会的委员说你要这样干，那当场谁敢说绝对不行？然后他做了这样的事情之后。刚刚我一开始听的那个第一场，就是他到底是不是行政处分，都还有疑问，他怎么救济呢？对不对？所以你不能够说他事后没有去救济，然后当场噤若寒蝉。其实讲好听的就是，没有反对，但是
难听一点就是噤若寒蝉啊，大家恐惧的很。好，那这种情况之下，你要让它变成说没有经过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哦，因为当时是委员会的组织，没有经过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的决议，就一个自称他是召集小组的委员，然后号召集业者来，啊、哦，召集业者来，因为我去查过那个。这个委员会会就没有这个东西，就是因为他以前有上的，那以前一开始有这个争议的时候，我曾经去查，没有看过这个委员会的记录，那从判决里面看得出来，应该是没有提到委员会的会议记录的事情。那这种情况之下，这个到底有没有正当性？其实我一直不愿意去批评他的正当性，因为他如同我一开始所说的，感觉上他就是在我们台湾的金融市场的区块里面，金融安全网。现在最弱的就是证券投资信托事业这个族群，就是银行它有那个金融危机处理条款存保条例28条，好第二项，然后呢保险公司它也有这个保险安定基金的处理机制，然后呢这个证券商本身它有这个交割结算基金，但是投信就有点那个太弱了，就是真的出事。没有任何机制，就是它发生连锁反应，就是连锁东西造成很多连锁反应的时候，变成没有机制，但是很可惜。不过刚刚那个郑老师所谈到的刑法的那个论述，我都非常赞成，就是这个特别是不真正身犯，对呀、啊，他竟然这个没有区别，然后他好像就是如果我尊称总裁的话，我就。变成共同正犯，就让人家这种感觉，没有去详细论述，之间到底有没有行为分摊等等，特别是我们公司法第8条第3项，有关公开发行公司，引进那个所谓的影子董事总裁就是影子董事，要负与董事相同的民事、刑事跟行政责任，那个是在100年1月10号，101年1月10号是那时候才。如果你们记录的话，你帮我查一下到底是哪一天才增定的，有点忘掉，就是那时候才增定，那离刑事他行为时很远，所以这个真的是应该要审慎再来。如果有非常救济的一个非常救济的手段的话，我觉得针对有一些人还是可以考虑的，还是可以考虑给他们有一些救济的管道。好，谢谢王教授的稿件。最后请胡检察官。主持人好，因为昨天我快点的时候，我才有拿到资料，那来不及看，来到这边看了吓一跳，原来讲元大案件。不过还好，我在1996年3月份的时候，我在台北地检署，那时候还当检察官，不是主任，还没判主任检察官的时候，那个时候这个案子刚好是我处理的，我就处理一点点，1996年3月。所以那个时候，如果有人说这是一个政治案件啊，政治迫害，其实这是从后面看要搞不清楚。其实他在1996年3月就已经爆发，从金管会移到台北地检署来，他是在2008年以前。所以有人说是2008年以后的那个事件，这里可以不要记录了解就好了，是背景资料。这个所以那个应该是不实在，因为我是第一手承办人，那我是派主任以后才交给后面的后手，所以了解一点点，所以跟政治无关。第二个，我因为我时间比较赶，我不晓得那个资料，我刚刚 USB 没带来，我一直查电脑都没有那个资料，所以那个我记录，我之前有留些记录起来。但是呢，我从这个案件来看，这件案件绝对是司法史上的经典判决。为什么呢？因为在我们的法律人通常对金融财务这块没有这么了解。我在台北地检署的时候，我现在在台北地检署，我那时候在检察事务官，我们检察事务官大概有八十几个人。其中20几个财经专业背景的检察事务官，其中有11个是会计师背景的。我们台北地检署有很强的这种财经背景，所以当年我们在处理这种案件的时候，我们是相当介入我们的财经事务官来处理，不是由法律人来处理。那这个判决判了以后，我在外面听到一些讯息，刚好也听到，所以听到大家的都是一片批评声。我很难得今天在这里听到曾教授这一片赞扬声啊，别分，但是有算肯定了，真的是让我非常的感动。这是，大概是第一次听到这样，大概很多都做批评。
可是在这个案件里面哦，一二三审他这么快就判决确定了，以一个法律专业来看，这是法院已经对这个案件有相当的确信、哦、只是这个确信跟我们一般可能其他人不太一样，因为通常以我们在司法书院看的，没有这么快就一二三就三证出局，没这么快。如果他有一点点的争执的话，他就会发回，而且是重要这些他是发回的。那重要的是说，那这个案件为什么法院会这样判决呢？我的想法当然跟刚刚王教授的那个想法也一样，还有很多有基金的机制，包括要社会责任基金机制，包括像现在石安也做了基金嘛，只是那还没有施行而已，都有基金了嘛。像这个基金呢，这在预想在早年能预想到这个也是非常不容易的、啊。因为为什么这样子呢？因为金融监管这部分哦，在早年法律是非常不完备。如果这样讲财经，讲这个这么大的一个题目，经济管制行为，哇、哦，那太多了，连做面包都可以炒股票啊，那这算不算一个经济管制行为啊？胖达人他不是炒那个基因股票啊？那刚好是我们这组办的，所以我也了解一点点。那这个经济管制行为，你到底要管制到什么地步？所以今天这个命题啊，太大太大，所以我也吓了一跳，来这边哦，原来是这样，那就不好意思，就讲一点点。那在当时的背景呢，就是因为金融管制部的法令不完备，那为什么要这样负这么大的责任？其实从经济管制行为最大，就是因为资讯不对称所造成的你的暴力嘛。你说暴力，当然就叫你吐出来嘛。这是金管会的立场，因为资讯不对称啊，他都不了解嘛。所以你今天举一个投资人来讲，我今天在券商里面，我要买一个股票，或者是我买一个基金好了，股票要看，买基金好了，我这有200档基金，那他哪里懂200档基金到底哪一个获利比较好？他会去选择？他根本不会选择嘛。那只有一个今天一个营业员会来告诉他说哪一档比较好，为什么他说那一档比较好？难道他懂那200档基金吗？我才不相信呢，有谁会相信？为什么他选择那档基金？因为那档基金他抽佣比较高嘛。这个就是现状啊，因为这金融监督管制法规的不完备，所以他当时就有这样一个背景说啊，那这样你要没有充分揭露资讯，所以你必须要负这样一个责任。所以一二三审的法院搞了这么久，从96年到103年，从侦查中从96年三月开始，三四月间呢、啊，到现在他很快的确定，虽然时间久，但是没有再发微博，很快的确定，显然他已经有相当的新证，因为在这个资讯下，你应该要负担这个责任，你要负担责任。至于说刚讲的纯正身份犯，或那个纯正应该讲他纯正或共犯，我相信那个判决我是还没看啦、啊，真的不好意思，但是我相信那一定有交代，那一定不是问题啊。一个法律来讲，那绝对不是问题，因为那个是一个诉讼法的证据法上的问题，它已经不是法律问题了嘛。因为今天我们最怕的是什么？今天一个为什么有影子董事这些东西出来，就是因为他有很多的那个这个叫什么，就是防护网，对，一个在最幕后的总裁，他就是名义上不是。那我要举别的例子，连卖药当总裁，我们也一样可以办他。对他卖药，我不能讲谁啦，这个因为那个卖药，他是总裁，他不是总经理，他叫别人当董事长，他叫别人当总经理，那这跟身份上是不是董事有什么关系？在刑法上面，我们根本不管他是不是董事长，他只要有共犯结构，共犯的证据抓到了，我们一样会处理，跟懂不懂事没有关系。所以他名义上叫总裁，他实质上有决策权，那就是犯罪行为人，因为他最大的获利者。经济刑法不就是要处罚这个吗？谁获利，谁就必须处罚；谁用不当的手段获利，他就必须处罚。那这也是原则，我相信在最高法院的判决里面应该会有交代，所以一再的重申哦，那个判决我回去会好好读，它绝对是一个经典判决，它一定是经典判决。像我们的主持人也可以一定可以将来给我们更多的这个想法。那我在这边只能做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报告，那希望也不会浪费大家时间，谢谢。谢谢胡检察官，对确定裁判。可以批判啊，那么这个当然很模糊了。以前，有些专家学者说，在案子不管任何司法案件还没有判决确定之前啊，最好不要批判的。但是也有人认为说，程序可以批判，实际不宜批判了，因为会左右判决的。那现在今天这个马志良的案子已经判决确定了。可是刚才胡检察官说，
曾教授曾淑仪老师哈、啊、说赞成哈、啊，而且推崇这个案子，好像是啊，等一下，等一下，我是否合法性跟正当性的部分，我从那个判决书里面，等一下，我就是这样，对我觉得这个我是肯定，可是对于他法条的适用呢，没有影响，对他有局部的批判哦，不检察官。你说是经典，那是典范还是什么？我记得我看报纸好像这一段录不录都没有关系了哈，啊，以后你们再偏僻哈。我记得看报好像在非常上诉之中，有没有？有提，然后被驳，没有提出，他有提，但是那个最高检没有帮他提。哦，这样子啊，哦，有申请，两次，我好像驳了两次，但是。经济日报、工商日报好像也有所批判，正如被顺者啊，以前在这里，这个台湾法协展是也办过研讨会的呢，曾老师也啊贡献很多了，就是立法完备不完备啦，跟日本比较起来有没有瑕疵啦，等等，其实啊也不是所有的裁判都那么典范哦，不一定哦，不一定哦。我觉得金管会哦，他如果在投信业者，他当时真的是处理危机，没有明确依据。他如果要那个股东去负责，应该更详细有具体的那个指导。当时就是那个，你比如说你要股东负责嘛，他怎么负责？那你一定因为我刚刚有提到公司法的决策程序，说你要股东负责，一定是公司要亏损，然后透过减资程序，哦，负责。然后你要股东去负责，动画变成大股东负责，那你要不要有更详细的指导？你要去怎么处理？那结果呢？各个公司会去自我处理，到最后变成发生一些争议是，觉得是并不是很好。但是这个事情都发生了，就没办法。那对于那个判决的那个法律适用，就是针对纯正身犯不纯正身犯，我是觉得。如果是不准跟身犯，如果刑法不大懂，但是刚刚听郑老师讲起来，好像，对于这个不具有这样的身份的人，应该是用刑法判，这样比较合理，好像是这样的问题。啊，按照这个主办单位的规划，我们时间已经超过很多了。那么因为题目太大，也没有办法提问或者这个回应。那么我看法协杂志大概是就这一系列的这个法律制度的检讨，好像这个是一个开头。我看他们的海报就是以后续的要写着什么来座谈，那么促进这个立法的完备，大概是这样。所以问题会拉那么大。现在录音关掉，我讲题外话。大家，你看，大家都觉得题目太难，就没有办法聚焦。我还发现自己人好啊，学长是自己。